家乡那棵红枣树伴着我曾住过的老屋，有过多少童年的往事记着我曾走过的路。当初离开家的时候，桑树花香开满枝头，每当我孤独的时候，就想起家乡一草一木。我家的老树，家乡的红枣树，可是我爱过的脸，现在你现在何处？着那蹉跎的岁月，你是否依然花香如故？家乡那棵红枣树着我曾住过的老屋，有过多少童年的往事记着我曾走过的路。当初离开家的时候，桑树花香开满枝头，今天我们这里是阳光明媚。昨天晚上我哥叫我赶紧把这些，这个是全部留的那个菠菜和盐须香菜种子，但是现在来不及了，赶紧给它割了吧，不要了。今天我要想办法把这个地全部给它打出来，把辣椒给它种下去。现在就是抢种的时候啊，不然以后我们的粉丝朋友们看到我们家漂亮的辣椒，再不种下去的话，就辣椒就不漂亮喽。
这秋天的景色，总有谁的誓言飞吧，飞行向外，就像一阵风吹梦想。啊！你在发哟？在狗发什么？啊？在狗啊！我那是男的。啊？我那是狗啊！我来把三秒播一下，那炒菜吃啊，准备回去吃饭了啊！好。原来是恁个嘛，把这头草吃完了。啊。我把家里墙上全部洗了，那个垃圾水以后不要放在家里面，长蚊子啊。啊。听到没有？夏天来了。那明天我们的工作量有点大耶。明天我们的工作量有点大哟。今天早啊。明天在这儿。今天没想噻。这太忙了，因为这个地要打把这个山苗子弄出来，烤腊肉吃啊晚上啊，啊。啊。这烤腊肉吃。搞得我满头大汗，总算这块地的草，大家看见没有？被我给它拔光了。现在我来把那个芦桩给它拔了，待会儿就拔。是秋天。